棒球迷今年还有国际赛可以看，因为世界棒球十二强赛11月就要在台湾开打。在今天公布了中华队赛程里头呢，台湾首战将要迎战荷兰，总教练郭泰源也开始积极规划教练团人选。这件衣服很重啊，责任重大，当然全力以赴了。一个人选就是我的首席，应该是会请那个兄弟的吴总教练出来啊，因为毕竟我跟他搭配了很久，而且默契也从小就一直在一起了，我想默契会比较好一点。就身体允许的话，是当然是能够为国家效力一定是最好，但是这要关于到教练团看他怎么评估。世界棒球十二强赛今天公布赛程，分在 A 组的中华队，除了11月9号的首战要遭遇荷兰，14号要面对强敌古巴，15号的压轴战则是要迎战波多黎各。5场预赛都会在台中洲际棒球场来举行。而中华队的总教练郭泰源除了会在30号提出完整的教练团名单，选手部分旅美投手王建民也在征召名单里头，只是还要再了解健仔的状况。